顾夜，你周一来了，你坐吧。我知道你心里有疑惑，把你约在这儿见面呢，其实是有一个不情之请。你说。我一会儿有一个家庭聚会。什么？你放心，我跟他们都已经介绍过你了，他们都很喜欢你，都想见你。 这个聚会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那么言归正传，那我对你进行一个小特训吧，关于家族之间礼仪的。如果你在接下来的问答中表现出色，我将给你一个超级大的惊喜。那我们开始吧。见到人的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打招呼。那么我来考考你。 妈妈的姐姐叫大姨，妈妈的妹妹叫小姨，妈妈的各种姐妹都可以叫做各种姨。那么妈妈的表姐的堂姐该叫什么？应该叫大姨母。天哪，你居然知道！那看你这么自信，我可要放大招啦！ 见到亲戚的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打招呼。你一定要仔细的记清楚他们都长什么样子。这个是大姑，这个是二姑，这个是三姑。这个哪个是大姑？左边这个。你怎么猜出来的？我有时候都分不太清。 这样也好，赶快答对所有的题，就可以看我给你准备的惊喜了。最后一题喽，接下来呢，就不得不提到一个糟粕的问题，来的都是老人家，回去就会比较繁琐。那个是主位，等一下来的长辈有舅公、祖姑母、姑姥爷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谁坐在主位呢？ 顾老爷，你干嘛？其实我也不太知道，我查一下。让我看一下你说的对不对。太厉害了，顾夜，你竟然说对了，我都有一点崇拜你了。<笑>其实这些成就的规矩我并不在意，反倒是你刚刚回答我问题的时候也没嫌我幼稚，而是一直努力的配合我。 就挺感动的，爱情的尽头是被人惯着，你惯着我，我就把惊喜给你。嗯，是什么呀？吃完饭你就知道了。在惊喜之前呢，我需要再确认一件事情。我想知道，你有没有因为我有孩子而有所顾忌？ 毕竟我们在一起，有孩子在，肯定不会那么潇洒的。那么，假如你跟甄总在一起的话，别的不说，肯定要比跟我在一起洒脱一些。我想知道，在你内心里，是更想要跟忠贞，还是跟我？是你，一直都是你。 这位男士，准备好来看你的惊喜了吗？我一直都不是一个主动的人，可能碍于面子，也有可能是因为受过伤害。但当你出现在我生命里的时候，我全然不顾别人的看法，也对爱情燃起了新的希望。我知道，我现在毫无矜持可言。 但我想要你明白，明白我的内心有多么渴望我们的爱情。此时此刻，顾夜，我毫无顾忌。顾夜，你愿意娶我吗？
顾毅，你给孩子老师发个信息，介绍一下自己。完美以后你去接孩子。嗯。顾毅，我现在有点忙，你把超市买回来的东西放在冰箱里好不好？嗯。明天去接孩子，去爸妈家，你帮着妈妈盯着师傅把空调修完。盯着孩子多吃点蔬菜，别老顺着爸妈给他吃一堆垃圾食品。行，知道了。怎么啦？不高兴啊？不要生气嘛，我刚刚又不是故意使唤你的。我去给你做好吃的。老公，屋子好乱，怎么办？是的呢，怎么办啊？我在问你呢，怎么办？我知道你在问我呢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再说了，这大部分东西都是你的，你也不收拾一下。嗯，那这样吧，我做一个瑜伽动作，你要是能完全模仿，这些我全包了。怎么样？好啊，好啊。不行，太难了。好吧，那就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换一个吧，这有点难啊。你是不是故意耍我呢？没有，你再换一个。这个是简单了点，还有更简单的吗？开始耍赖了是不是？你身材这么好，就多展示几个嘛。行，我倒要看看你脸皮有多厚。再换一个吧。老公，我最近学习了些巴西柔术，你知道吧？我不知道啊。那我展示给你看啊。错了错了，你最后再来一个。好的呢，我最近不光学习了一些巴西柔术，还学习了一下泰拳，展示给你看啊。行，那我来也不行吗？哎呦哎呦呦呦，哎呦，胳膊抽筋了。哎呦哎呦，我这腿也抽筋了。哎呦，没事吧？嗯，没事，我再试一下。行啊，我打扫还不行吗？我可不想当个寡妇。Thank you.
见到人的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打招呼。那么我来考考你，妈妈的姐姐叫大姨，妈妈的妹妹叫小姨，妈妈的各种姐妹都可以叫做各种姨。那么妈妈的表姐的堂姐该叫什么？应该叫大舅妈。不对啊，但是你已经离七夕很近了，加油。见到亲戚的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打招呼。你一定要仔细的记清楚他们都长什么样子。这个是大姑，这个是二姑，这个是三姑。这个哪个是大姑？上面这个。其实也算是我为难你了，有时候我也不太分得起他们三个。最后一题了，我问你一点简单的。接下来呢，就不得不提到一个糟粕的问题，来的都是老人家，回去就会比较繁琐。那个是主位，等一下来的长辈有舅公、祖姑母、姑姥爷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谁坐在主位呢？祖姑母。这么简单的问题都弄不明白，依我看啊，你也不要见我家人了，请回吧。哎呀，别啊，再给一次机会嘛。不给。我努力学好不好？我现在就下楼去玩。爸爸的爸爸叫爷爷。你逗我呢。其实这些陈旧的规矩我也并不在意，但刚刚问你这件问题的时候，你一直也没说我幼稚，而是努力配合我，就挺感动的。爱情的尽头是被人惯着，你惯着我，我就把惊喜给你。是什么呀？一会儿吃完饭就知道了。我们开始学习喽。爷爷，爷爷，奶奶，奶奶，妈妈，妈妈，爸爸，什么？爸爸，什么？爸爸，哎，呵呵，亲戚都走了，我们也走吧。惊喜呢？惊喜还没给我呢。哦，对，我都给忘了。刚才非常感谢你给我面子陪我吃饭，但爱情是爱情，婚姻是两个家族的联合。我知道我们家有一些规矩是很陈旧很繁琐，但这是我的家庭，我希望你能适应一下。啊？还是等你弄清楚亲戚怎么叫之后，我们再聊我们的事儿吧。没想到我也有穿正装的时候啊。谁啊？是我。哎，快进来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那天你跟老板回来，我就开始盯着你了。听说你入职，想给你送个礼物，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机会。啊，是。你可要替我保密啊，别人知道我住这儿就完了。你见到我除了这个就没别的想说的吗？其实我还想问。想问什么？这条领带是不是你前夫的？这是我特意为你挑的，你要是不想要就还给我。我要。我要，只要是你送的我都要。你要干嘛？这还在公司呢，有什么下班再说。你也知道这是公司啊，还敲门，生怕别人不知道这里面有人啊。
领带都被你拽皱，我给你戴上看看好不好看。这衣服跟鞋哪来的？啊，别人送的。哦，别人送的是吧？哼。一块，两块，三块。哎！哎，钱。你们可以拿走啊，有事好商量啊。这不是钱的事儿。你们是谁？想干什么？和我表外甥林月清的事我都知道。你不知道天高地厚不识抬举啊。今天我们来就是教训你的。他叫你来的？要是让他知道我们就来不了了。给我动手！不要！哎呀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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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不是叫你好自为之吗？也行吧，早死早安生。没想到我也有穿正装的时候啊。谁啊？是我。哎，快进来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那天你跟老板回来我就开始盯着你了，听说你入职想给你送个礼物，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机会。啊，这你可要替我保密啊，别人知道我住这儿就完了。你见到我除了这个就没别的想说的吗？其实我还想问。想问什么？这条领带是不是你前夫的？这是我特意为你挑的，你要是不想要就还给我。我要我要。送出去的礼物怎么能往回要呢？怎么了？我衣服好几天没洗了，怕有味道熏着你。你就庆幸遇见我了吧？衣服在哪儿？给我，我帮你洗了。这多不好意思呀！谢谢了啊。这衣服和鞋哪来的？这个朋友送的。哦，朋友送的。既然朋友那么多，那让他们给你洗吧。一块，两块，三块。哎。钱，你们可以拿走啊，有事好商量啊。这不是钱的事儿。你们是谁？想干什么？和我表外甥林月清的事我都知道。你不知道天高地厚不识抬举啊。今天我们来就是教训你的。他叫你来的？要是让他知道我们就来不了了，给我动手！不要！不是叫你好自为之吗？也行吧，早死早安生。